大家晚安，我们现在人在竹东夜市。阿里伯公，竹东夜市很累了，你就跑过来，跑跑跑。好，那个很特别夜市，刚过来，听说很厉害，人超多的。大家有没有看到前面？对，在桥下。他一个礼拜只开礼拜六。只开礼拜六，今天来逛竹东夜市。有观众找我们来，哎，把约我们来逛，叫我们来这里。他说这个夜市很厉害，而且还是封路型哦，他车子是进不去的。好多人哦。我们等一下要吃什么就讲。好。想吃什么就停下来吃。我要先去排葱油饼。先吃葱油饼。你敢不敢全餐？从说第一间吃到最后一间。全餐一公里耶。对，我不敢。他如果是300公尺，还可以尝试一下。你刚走进这边都扒摊的人，要怎么全餐？开玩笑的嘛。现在来吃炸弹葱油饼。马家。炸弹葱油饼。这个葱油饼你会想吃吗？不会，对不对？不会啊。那我们就加辣。来。好的。你好，什么口味？大家都点塔香哎。那我要改塔香吗？好，我要改塔香好了。我可以改塔香吗？塔香加辣，谢谢。难道是有什么独到？是这个黑黑的。塔香酱啊。跟着大家点就对了。谢谢。看起来很烫，等一下吃。我们现在买鱿鱼。哇，好香哦。好大一哦。这个是鲜烤鱿鱼，好香哦。好饿哦。买后面有卖糯米。哈哈哈哈。啊哈哈！这家赞啦！哦，他还有什么好吃？这边的，这边比较好吃，是不是？哦，哦，懂意思，懂意思。他说的比较好吃。他说这家赞。对啊，外地人挂保证。外地人。好，那最后面有一家炸肉条。大肉条哦，那他说要从这边吃，你要从这边吃吗？接下来来吃粥斗，内用是直接做吗？有位置就做，有。对，内用第三组。好好，都是炒面跟蚵仔煎呢。对。有排骨、炒面、蚵仔煎。啊，可是就是没有臭豆腐。这没什么臭豆腐，我们要反骨一点嘛。好，可以啊。那我们现在排臭豆腐，不能浪费时间。这边从那个张宇小丸子在排队，我们过去了。超多人的，难道真的跟在店讲的一样，精华在前面？对啊，有可能。然后现在要分流去买香酥鸡是吗？谢谢。谢谢。蚵仔煎来了，给吧。谢谢。超招呼。没有情绪。对啊。前面要剪掉。为什么要剪掉？因为我。哦，我剪啊，你不用管那么多，好不好？那就好。你现在还负责这些脚本就对了。没事没事，我的责任他我该做的。不是，我刚不是在称赞你。章鱼小丸子。一定好吃，你知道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刚刚小孩子穿买了一人一盒。对，他在跳舞啊。对，他在跳舞。彩羽在跳舞。他给观众看，他看完就要吃了。大陆有。像我生命一样。像你也是。我来吃了哦，第一家。马家。哦，全面几乎全餐的哎。请问一下葱油饼。好爽哦。我很想吃葱油饼。谢谢。不客气哦。哦，他单是半熟的。半熟半熟半熟。我浪费掉了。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哦，它塔香甜甜的呢，还是酱油膏甜甜的？它的塔香是塔香酱油。我感觉现在好像少了谁？谁？阿蒙吗？你讲他吗？半熟但蛮厉害的。那很优秀哎。真的，确实不错。就是要一人一片系列。我们稍微放了一下下，不然它该更酥。烤鱿鱼。这是大份鱿鱼。鱿鱼。酱是蜜酱哎，蜜汁酱。在地人都说赞的。嗯，你在约可是个小吃货呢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是不好吃的东西哦，哦不吃一口都不吃。再看看葱油饼要第二口，蛮好吃的，不会超车。这个口前面很好吃，很好吃的，但是甜点很好，甜甜的没？哦，这个最棒了。你要来给你一起讲讲。谢谢，我喜欢的。还要吗？可啊。非常好吃，这个很赞。嗯，还有这样。它分量蛮多的。没超车就是合格，合格上。接下来吃臭豆腐。他还在唱歌。不知道为什么这家没什么人点臭豆腐，大家都点炒面跟蚵仔煎。我要来吃蚵仔煎呢。臭豆腐确实真的还蛮平凡，就普通好吃的臭豆腐。蚵仔煎好吃，还是有点骂顽皮，可是那个蛋就很强，那个蛋很刺。蚵仔煎比臭豆腐强，这还蛮有特色的。它是软的，但是它被熊熊，它很像骂顽。它不会熊熊，它是一块皮。它的蚵仔不臭车，整体不错，但是大家都点排骨跟炒面。炒面，我刚有看到那个，有点好奇。对，要看排骨，因为每个都点那个。那点啊，加追加。我要吃咸酥鸡。咸酥鸡，谢谢你。那个鸡肉看起来就很小上海。谢谢。哦，谢谢。哇，好什么？哇，那个好大哦。难怪大家都点肉超大块的。380。可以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吃小丸子好不好？
不会那么烫了，但是就是章鱼小丸子啊，这还蛮好吃，但是章鱼算大，对，章鱼肉算多。跟我们去那个永乐，永乐是那个嘛？永乐是一家很小，永乐比较很酥啊，这个比较日式吧？再来推不推吗？那你还记得刚刚吃什么吗？春卷饼，马家，马家炸弹春卷饼推不推？给半熟蛋一个赞，而且辣椒也很优秀。鲜烤鱿鱼推不推？很好吃啊。可以啊，不腥的，不腥的就是合格上。吃完了耶。对，吃完一下就吃完，很爽脆。我觉得很软。吃幼幼的 Game Show Game 吗？得什么？啊，就得记啦。得记。就很小上好呀。手上比较好吃的，是不是？我要喝汤喽。好啊，好爽哦、喔。80块哦，一碗，里面有4块。我这都很有肉哎、欸，它乐牌都很有肉。我今天吃筷子掉哎、欸。你是多热啊？你是不是今天吧？它的汤跟其他药膳排骨的店的汤不一样，它的汤很像我妈妈自己熬的汤。很浓，对不对？感觉喝完生理期又来了、欸，很浓的嘞。它这个浓也不是药味，它感觉是熬骨头的那种。不然去问老板娘。它的药膳排骨真的很妙，我觉得有点像熬那种大骨汤，有点拉面那种汤的感觉。这乌汤来了，真的很浓，浓到有点妙，闻起来是很像买什么汤回去那种药材包。对啊，它喝起来还好，喝起来很顺。周董推不推？跟着大家点关是没错的。那一分到十分就是蚵仔煎跟药膳排骨。那我们没有吃炒面，可能炒面是不错的。南端臭豆腐真的比较少人点，也是好吃的，但是相对起来，另外两个真的比较有差异性。走进来，再走没几公尺就快饱了、啊。这边我们就吃四家，我还没饱啊。好，我们要继续往下走了。大肠包小肠。在排队。排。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为什么要那么神？等一下，而且你要那起什么意思？对，香肠里面放蒜呢。对啊。它不是大肠哎、欸，蒜味这样不太爽。对啊，蒜味太蒜了吧？没有吃完就算了。不敢。干嘛？不要吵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来。何太奶。何太奶，我们还排队呢。你有发现吗？刚刚烤鱿鱼的老板就喝这一间。哦，是啊、哦。那我有看。你狂爱炼乳。我会胖，我最我不懂。哎、啊，你知道我们这频道谁是太奶和懂喝吗？乐乐啊。对，他只要看到夜市有太奶，他就一定要买。哦，看他在表演。跟我做的朋友，谢谢。谢谢。太奶现场在煮茶、欸，哎、欸。很好喝吗？很好喝。很好喝哦。这个排队可以，很好喝。就是他调的很台湾，他都调整过了。他茶香很香、欸。很香，真的太想推，好喝。谢谢，拔丝地瓜威仔，这速度太快了，一直买，一路买，一路买，都来不及看是哪一家。我这鸡蛋糕好香，香哎，太香了吧？要买吗？要，要先点吗？对，一份五颗，没有混搭，所以只能够一种口味，就这样了。对，这个超蒜的，对啊，这个蒜会变蒜头冷哎。它是大肠有料，然后香肠上面再加料。哦，菜爆吗？是菜爆吗？菜爆。然后它的蒜头，你看包在香肠里面，对，它各种料。超蒜的，超蒜的、哦，幸福哎，很幸福。哇，吃完怎么接吻？大肠，很焦，很好吃。对，那一看就知道了。我们两个本来还不想吃大肠，因为每次大肠都皮都吃不断。对，皮都有。他那个一定是脆的。我是一个不喜欢菜爆的人，他的菜爆不会很讨厌，这样就是他不会拉一层皮出来，对，他咬了就断。他菜爆不会很死咸。玉什么的大肠爆小肠推不推？好吃，蛮有诚意的。而且一个小孩子在那看着我。小孩刚吃爆，他是最诚实的、啊。对啊，完全不会说谎的。拔丝地瓜看起来蛮好吃的。很，你说那个触感，你就懂了。硬的，脆，对，酥的，表皮是酥的。哦，地瓜，你试试看，好喝。这可以，这是一道菜。体验的后面的甜点，以前虾虾，你看，热好。那被认可了，它吃起来像一道菜，这个很爽脆。今天最简单是我们从第一件吃到最后。没加十碗的、欸、对，刚好这样。他刚犬化，不好意思，他在家有时候会这样。他跟三奶一直住在一起，所以他有时候会这样。大家不要见怪不怪，见怪不怪。他不好，他就变身了。那我们买一盒给阿公阿妈吃，好不好？阿公阿妈这个 OK。它外皮很脆，然后里面的地瓜很软绵、嗯，很松啊，很小，很好吃。就桑哎、欸，桑怕桑怕桑。哦，我们的谢谢。哎呦，他直接这吃不完了，很重量，完蛋了。哦。也、欸、很沉哎、欸，威仔拔丝地瓜推不推？
玩悠悠狂客，他好像吃三颗，三颗，而且他还客到全化，好香哦！刚刚走过去觉得他太香了，就那一个是草莓，嗯。玄化少女，她吃草莓奶酥，馅料好满哦，很浓厚哎，馅料很满，而且它可丽饼很好吃。妈妈现在也不会催我要不要喝牛奶了，因为里面就有牛奶了。对，懂它。蛋糕体也很好吃，难怪这个夜市能那么多草莓馅、草莓奶酥。哦，是啊，我觉得可丽饼比较好喝。我觉得可丽饼比较好，就一个牛奶，然后草莓很少，草莓有点夹心酥的感觉，对啊，比较廉价了一点。那個、但可丽饼很好吃，对，可丽饼反而有一种高级感，表皮完全不酥哦，但面包皮很好吃。1到100分你打几？一到一百分你打几分？八。到10分你给几分？7分。拔丝地瓜1到100分，你给几分？97。哦，他有他变到辨识能力。1到10分呢？7分一样。哦，什么？等一下，我刚刚说我高中你了，我收回。你买几盒？我买6盒。哦，因为太好吃，直接再买6盒回家，这真的蛮好吃的啦。美麦吃了几家？慕白鸡蛋糕推不推？我觉得不错，我可丽饼很好吃。我觉得它蛋糕体很好，那内馅的话可能就要你看你喜欢吃什么。对，那多了两家地瓜球。另外一家观众说这家很有名，但他吃不懂，所以我来试试看。刚开场没有讲，网友发一个一长串的讯息给我们，然后他就是介绍我们来夜市，然后给我们很多夜市要吃的东西。谢谢。扎实类的吗？扎实的。他刚刚戳进去，感觉很用力。啊、我来，就是好吃啊！啊，好吃、啊，很好吃啊！嗯，它很特别、啊，它皮是脆，然后里面不是。这个我要替他澄清一下，它表皮很像饼干，没有吃过这种。这懂啊，表皮很饼干，里面很软绵，它里面真的是馅的感觉，它不是 Q 的哎、欸。它的馅比例很好，嗯，这吃得懂啊，这真的蛮好吃的啊。我刚刚看有另外一家排队。哦，看没有另外排队的。这个我个人还算，我蛮喜欢的，蛮喜欢的。我还好，但是我会推它，因为太特别，这个特殊到值得一试。这就是那种可能你会很喜欢，值得一试，因为它跟其他家不一样。这是一个可以带外国朋友来的夜市。他是说这一家吗？我不知道哎，他没有讲哪一间。哎，对，好多人，那可能是这一间。那如果是这间不懂，有可能的话，我也可能不太懂。应该这一家啦，这家超牌的。那我们刚刚误会人家了。这个戴雅堂我们吃过，现在来。剁椒鱼。剁椒鱼。通常都只看到烤鱼，没看过剁椒。剁椒有什么意思？好像很忙。有位置就能坐吗？位置是吗？对的，这个位置。哦，好。哦，剁椒也是像这样啊。没有，第一次夜市看到哎、欸。对啊。没看过。通常是盐焗烤的，盐烤的。送来好快哦、喔。而且你看，剁椒鱼来了，一瞬间就来了。真会辣哦、喔。从来没看过，我第一次听到剁椒鱼。哦，它这个料，它这个佐料。哦，鬼龙天劫啊！干嘛？这悠悠爱怕死啊！我会辣。我不行，完蛋了！你们两个吃吧，盐烤也会很好吃。这、啊、鱼都超大尾，我看超多人都是一份剁椒一份盐烤。嗯，哦，这个我不行了。那你不行了、哦，那我们两个加油哦。可以的。这个辣椒飞我先 pass 了，这个爱吃辣的可以，单点一尾的几乎都剁椒。我跟你讲，夜市真的很少有这个。对啊，夜市很少。这真的快不起来哎、欸，他可以了，只有他可以。单吃太辣了，要配白饭跟高丽菜。这个如果在我家附近哈，一个礼拜吃2次。你挑一个完全没有辣椒的试试看，但是我觉得你可能还是会太辣。你会哭哦。选的话，大家不要太紧张了，他在家都是这样的，大家不要紧张。没有，他很强。真的还好。你们老板会要我立马去做是不是了，悠悠？这个鱼1到100分，你给几分？我觉得单吃鱼也很辣，洋葱很辣，因为洋葱没有煮熟。剁椒鱼对不对？好辣，但很好吃。但我不行哎、欸，我吃两块就不行。分呢、欸？哎、欸，你不觉得我们超强的吗？你看我跟悠悠吃这个要喝一杯，董董吃一杯喝一口。对啊，好猛哦。好了 ，Let's go， 继续往下走。哦，这次吃的东西真的好多、哦，天哪、啊，真的是1公里的小吃摊呢。刚刚讲，因为我想到小时候有次在考那个注音，胡得，对得，应该也算对了。有人会在这合体运动吗？会不会越跑越肥？蛤蜊专卖，内用从这边排吗？对，内用去找位置。哦，内用直接找位置吗？来了，李雄，我最喜欢的，哎呦，哈
你喜欢咖椰啥？蛤蟆。要来吃了吗？那我先这个蒜味吧，感觉比较颜色比较白点。好，不是，我们先试试看。好，我们现在试试看，是蛮饱满的啊，说真的。哪一个是、哦、哪一个是蒜？吃不出来，根本不懂，两个味道一样啊。对吗？这个很咸。太爆了，这个见仁见智，可能喜欢蛤蟆味的人会喜欢。我好聪明，太海了，太海了。那个你之前在逢甲吃那个小海边小屋吗？哦，对对对，那也蛮好吃。它没有那么那个蛤蜊味没有那么重。对，就有点呢，干嘛盖？盖什么？卫生纸。要吐了。我帮你擦筷子。这个被磕出去。快点快点快点，有人在等。蛤蜊兄弟，推不推？还行吧。不是它不好，是它不特别。我是没有参考价值的，因为我不是不吃蛤蜊的。我吃我是觉得那个咸到有点既赞没标。那个鱿鱼老板，那个肉条，哇，好香哦，哇，还好长哦，哇，好香哦，一大锅。大肉两百、三百、三百，还有真的假的？你要买多少？两百。好，就感觉可以煮汤。排骨酥吗？对。哦，来了。谢谢，来了，走吧。那是好吃啦，是辣椒味，它有个味道哎。中药。对，有个药味。那我认真说，这个我吃不太懂。我啦，我个人的话，刚才我确认一下，它没有到真的很酥哎。很不甘油哎，它炸得很好。它比较偏淡的。其实我觉得蛮顺口的。对啊，蛮好吃的。我觉得那个药味，看你喜不喜欢。善品香酥排骨推不推？特别的，如果我是前面的单饭，我会叫你来吃这一家。可是你去其他夜市吃不到哎。对啊，是吃不到了，它那个药味蛮特别。它应该是腌料。对啊。因为它那个肉的颜色也都分，所以把它做完了。对啊，好走的一个夜市。蛮有趣的一个夜市。那我们今天很茶一个。蛮贴切，蛮贴切，很好很好。我们今天不免俗的，还是要选一个最强。那最不喜欢油酥。对，不用。汤里面的那个。汤里面的肉。哦，要哦要扇排骨，哇，小小你今天那么抽领哦，剁椒鱼吧，剁椒鱼哦，辣椒，辣椒风吃，啊，拔丝地瓜，哦，拔丝地瓜不错，哎，它真的很顺呢，不知为何，我今天吃的感觉特别喜欢卡士达的鸡蛋糕，现在脑海里面想起的就是我想要再吃一块那个鸡蛋糕，但是我觉得我给这个夜市很高的评价，很好逛，对，重复性少的东西很多。然后我们还有肯定还是有一些遗珠，因为我们一路走过来也有蛮多东西没吃。今天是小朋友有史以来吃最多那个肉啊什么的一天。其实你看得出来，他去缅甸今天几乎没什么吃，因为口味不合。对，不合。我觉得这个夜市真的很好逛。对，因为你不用那边绕一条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这样啦，下礼拜再见。好，拜拜。